杀我！不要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就是他。呃、带走。是。 这姑娘的确有玲珑心，真的。那教主，我说对了，您不用死了。小傅，你瞎说什么呢？我哪儿瞎说了？你不是说过吗？拥有玲珑心的人，大抵都活不过二十。教主今年都十九了，得赶紧找这个姑娘献心，给教主续命啊。湘云，我找了你这么久。 没想到，我们还是以这样的方式相见。他有醒过吗？有片刻苏醒，不过他好像忘记之前所有的事情，连他自己的名字都不记得，一个劲儿的发抖。我就帮他调配了一些镇定安神的药。救救我！救救我！ 来吧。